由王宝强、小陶虹、张子枫出演的《我的父亲是板凳》之前在各大卫视热播，并取得了傲人的收视成绩。而王宝强在《我的父亲是板凳》中的出色表演更是获得观众的好评和夸赞。戏中王宝强与张子枫饰演一对父女，同甘共苦，感情深厚，在戏外也是一对爱玩的父女，欢乐不断。这人好，这人好，坐好，等会儿我来，来，来，来。王宝强对于自己在板凳中尝试的新形象很有感想，首次饰演父亲的他不但对自己的表现非常满意，还对戏中的女儿张子枫赞不绝口。我觉得表演是非常相当满意、啊、对自己呢，对我自己那就没得说了，满意的真的就没得说了。打多少分？要是100分的话我就打200分吧。后期啊各方面呢就看了一些，就是拍出来就是唯一的就给以往的那些形象还是变化挺大的，而且也挺利落的，拍的也挺精神的，也挺幽默的，是吧？而且也这个心也挺有爱心的，挺照顾红儿，就当爸爸那种幸福感我觉得是以往没有。在拍戏之余，私底下的王宝强和张子枫也是一对爱玩的父女，这也促使他们的感情与日俱增。什么都玩吧，就是其中这个。然后我经常会在现场弄个板凳抡一抡呢、啊，拿枪扎一扎，完事经常他看了他也去，特好奇，然后教他抡抡枪花什么的，嗯，武功，他武功很厉害的，基本功非常扎实。王宝强塑造的很多憨厚老实的形象已在群众心中根深蒂固，而对于在近期几部新戏上的突破和在形象上的改变，王宝强希望能够让观众重新认识另一个自己。板凳电视剧板凳肯定是另一种感觉，形象上包括电影《哈喽树先生》《索命通话》这好几部，这电影电视每一部跟每一部都不一样，改变挺大的。其实我有时候挺担心的，我改变大观众是否能接受，彻底颠覆挺大的，所以希望观众呢可以不要看，就之前我演过的角色我希望他们能给忘记，忘了以前的角色重新再认识。